哪个车？这个车吗？这电机啥情况？那谁知道啊？不走了，走到这儿，电动不行，手动就可以。哦，没一锁了，也不吸。你要是线有问题了，这里边缠的有胶带，正常这里边的线是不能缠胶带的。你看，我就说是线的问题。它如果不缠胶带，这线一点事没有。缠胶带它散热不行了。不是散热不行，这线是软线，它只要不缠胶带，随便折都不会断。但是如果一缠胶带之后变硬了，变硬了之后它就折不动了嘛，折不动它时间长了就断了。行了。